8月14日是贾静雯女儿步步的3岁生日，大女儿吴彤因为在外地上学的缘故，不能在现场亲自祝妹妹生日，但她一早就在社交平台上发文，给妹妹送去生日祝福。她表示，我对你的爱是不会变少，只会变多的，对妹妹进行了一番真情告白，让人动容。除了表白妹妹，吴彤还对妈妈贾静雯、修杰杰及其他家人进行一一告白，我真的好爱你们。这段生日告白里，吴彤连说了5次爱你，也可以看出这一家人的感情非常的好，非常的温馨。除了表白家人，吴彤还晒出了一组与家人的合照，其中有一张是贾静雯与3个女儿的合照，母女4人两边姐妹花，长得非常的像，完全就是复制粘贴。此外，3个女儿也完全继承了贾静雯的美貌，颜值非常的高。不得不说，贾静雯基因真的很强大。吴彤今年刚满13岁，但可以看出她已经非常的懂事了。吴彤是贾静雯与前夫的女儿，从吴彤与修杰杰的合照可以看到，两人相处的非常好，一家人关系十分融洽。